2174年，地球进入冰河期，绝大多数陆地已不再适合居住，人们只能住在地下1000米的地下城中。爷爷，你真的能拯救地球？真的能再让我看到蓝天吗？一定能。我们终将会再次看到这片蓝天白云，夜梦星河，看到鲜花再次挂满枝头。那我们拉钩。拉钩。50年后，太阳氦闪爆炸将会吞噬整个地球，人类文明将不复存在。世界各区正在纷纷实施自救计划，为逃离这场灭顶之灾而努力。氦3填充完成，恒星级引擎核心已经准备就绪，所有准备工作已经全部完成，请陪枪总工程师发布最后指令。验证通过，准许启动。启动。氦3引擎核心第734次启动，成功！只要将数座氦3引擎核心集中建设在地球的一面，所提供的动力就足以驱动地球逃离太阳引力，你就可以躲避太阳氦闪爆炸。地球流浪计划终于可以实现了！裴总工，太阳氦闪爆炸提前了。你说什么？一旦太阳氦闪爆炸，地球上所有的生物都将绝无生还的可能。爆炸应该是在50年后，怎么会提前？突发消息！太阳氦闪爆炸突然提前50年。此前大夏制定的地球流浪计划再无实现的可能。米方在得知太阳氦闪爆炸提前的情况下，却隐瞒不报。他们从一开始就准备只顾保全自己，根本没打算实现地球流浪计划。米国，你个王八蛋！难道一切都没办法了？难道真的要结束吗？我重生了！既然给了我一次机会，这一世我一定要拯救地球。这一世我放弃了保送博士的机会，直接带着图纸加入了制造氦3引擎核心的工厂。整整1年，氦3引擎核心终于要完成了。未来联合盟大会正在举行，各国应对太阳氦闪爆炸的提案已经有了初步结果。可惜大夏的伏羲计划未在候选列表。据悉，米国的诺亚方舟计划以最高票数成为最有希望被选中的计划之一。1小时后将会选出最终计划，并在全球实行。什么狗屁诺亚方舟？我这是造了一个巨大的飞船吗？全人类乘坐飞船离开地球，地球是我们人类的家乡啊！我们为什么要离开家乡？他们凭什么不支持大夏伏羲计划？肯定是美国佬搞的鬼，他们最喜欢拉帮结派，他们肯定对大夏的计划投出了反对票。人家美国可是世界警察，哪里还看别人脸色？反对美国的反对计划，终生平等，保卫我们的权利，终生平等。现在，只要将氦3引擎核心运到未来联合盟大会，一切就还有机会重活一世。这一次，我一定要拯救地球，拯救所有人。麻烦大家快点，咱们时间不多了。快
快跟我去医院！依依她难产了，医生说可能大人孩子都保不住了呀！啊，各位师傅，你们别搬了，快送我们去医院呐！不能停！这什么东西能比老婆孩子还重要呀？你赶紧去医院吧，这东西啊，我们给你放在这儿，我们又不给你弄坏。上一世依依也是难产，但最后母子平安。对不起依依，我不能陪你了，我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去做。我说不能停！你老婆难产都要死了，你还在捣鼓这个破玩意儿！爸，你要干什么？似乎真教练难产，我也很担心他们母子。国难当前，匹夫有责。对不起，这是我必须要做的事情。各位工友，这件东西必须按时送到，否则一切都完了。我怎么就生了这么个儿子啊！各位代表，今天我们必须宣出拯救地球的计划，否则人类物种将非常危险。太西巴死了！大夏的伏羲计划做的是什么鬼东西啊？他们居然妄想在地下建造另一个世界，拯救所有人，这根本就是痴心妄想啊！明明是你们串通一气，背后搞了小动作，我们大夏的伏羲计划才被踢出了备选行列。恭喜特普森阁下，这一次一定是您的诺亚方舟请到重赏。宋夏代表计划说早了，在秘书长宣布结果之前，谁都不能确定谁入选。哎，特普森阁下，您真的是太谦虚了。米国作为当今世界科技发展的最高水平，也就只有你们的计划才能带领我们存活下去。我们不过是来走个过场而已。如果特普森先生的计划被选中，估计就能蝉联下一届的诺奖了。那些我都不在乎，主要是为了拯救人类。对，这才是大好方法。为了拒绝飞幕，重新投票！拒绝飞幕，重新投票！要公平，要生存的机会，要公平，要生存的机会，要公平。经过层层筛选和未来联合盟仔细研究，现在宣布拯救地球计划中选地区是。等一下，诺亚方舟计划又是个骗局。他们对外标榜说，建造宇宙飞船，将全人类运离地球，以此躲避太阳氦闪爆炸。可实际情况，他们只会带着有钱人逃离地球。只有地球流浪计划才可以拯救全人类。我建议实行地球流浪计划。地球流浪，哎西巴塞，你不会想采取某种动力，让地球脱离太阳引力，向反方向逃离太阳氦爆炸范围，带着整个地球在宇宙中流浪？就算你的计划可以实行，但地球上可没有这么充足的能量储备，你拿什么做动力能源啊？动力能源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说过氦三？氦三？还好啊，你们母子平安，要不然啊，我饶不了裴强那个混蛋。爸，裴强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，我能理解他。建议实行地球流浪计划。怪不得他不来医院呢，原来跑到联合盟大会上吹牛去了。他不是为了自己出名，他是为了把他研发的引擎核心带过去。就他在车库里捣鼓那破疙瘩呀！啊，这叫氦三引擎核心。裴强发明的引擎核心是目前唯一可以拯救全人类的。全世界那么多专家都做不到，
他就能做到了。事实上，裴强已经做到了。把氦三用作核聚变是全世界所有学者的梦想。你要知道，1000克的氦三能够提供大约19000亿瓦的能量，足以满足全球1整年的能量消耗了。就这么大点东西，就能满足全球1整年的能量消耗？孩子，爸爸他马上就要成功了，到时候你就不用住在地下城，抬起头就可以永远看见蓝天。如果你说的是真的，那我们就可以不用放弃任何一个人。我决定立即再进行一次投票。这个计划根本不可能实施。没错，全球氦三储备量只有500公斤，更何况这种气体极难提取。早在20年前，特普森阁下就联合西方顶尖科学家一起研究，直到现在都没有成果。连特普森阁下都研究不出来的东西，你们大夏凭什么研究得出来？依我看，这份《流浪地球》的计划书就是造假吧。裴强，你确定你的计划书可以实施吗？我确定，引擎核心我已经研制出来了，正在运来的路上。好，哎西吧，你怎么可能造得出那个引擎核心？你不会是从米国偷来的吧？我不相信你们大夏会有这么高的科技水平。理事长，我提议取消投票。一个跳梁小丑不值得我们投票，我赞同取消投票。大爷的，米国佬他们凭什么看不起人？他们研究不出来的东西，我们就不能研究出来了吗？好菜哥怎么还好意思说别人偷东西？全球就是他们最爱偷东西。看挨过老那副舔狗的样子，看这个人似的，背地里还不是迷过老杨的一条狗。必须再次公开投票，我们的命运凭什么要掌握在他们的手里？支持裴强，支持地球流浪计划，必须再次公开投票！裴先生，虽然你的实力不怎么样，但是我很欣赏你不切实际的想法。你是大夏科学院的院士吗？我不是什么院士，我只是一名大夏的工人。我们竟然为了一个小小的拧螺丝工人，耽误了这么久的时间。你们大夏竟然让这种人进来捣乱！秘书长，我提议赶紧没有意义的讨论。大夏代表，如果你们没有实质性的证据能够证明你们的计划可以实施，请立即停止你们没有必要的发言，否则我将把你们赶出会场。秘书长，我有证据可以证明氦三引擎核心和地球流浪计划的可实施性，但在那之前，你们先看看这。我还以为你真有什么证据要给我们看呢，原来就是这么个破盒子。你该不会想说氦三引擎核心就是这么个破盒子吧？我要谴责大夏，他竟然放任这种人进来捣乱。就这么个小盒子，能放得下氦三引擎核心，我看是他在戏耍全球所有顶尖的科学家。裴先生，你承认吧，你手里的盒子绝对不是氦三引擎核心，你们大夏绝对没有那么高的科技水平，你们站在这里就是个玩笑。这个确实不是引擎核心，却是建造氦三引擎核心的前提，没有它就无法建造氦三引擎核心。你不会要说你制造出了钛铁矿石，实现了温室提取氦三吧？想必各位都清楚，氦三引擎核心的研发难点并不在于引擎核心，而在于氦三在室温情况下的提取。氦三除了存在于地核中，还存在于太阳风暴中。在室温环境下提取氦三，它的难度无亚于在汪洋大海之中寻找丢下来的一粒铁砂。哎呀，就凭你一个臭拧螺丝的，你能知道提取氦三的原理吗？依靠现在的技术，根本就不可能实现，更别提要制造出必须的钛铁矿石了。我们和特普森阁下的团队研究了10几年，两国投入了超1000亿美金的资本，我们还拥有着全球最顶尖的科学团队，都没有研究出来。你一个臭拧螺丝的大夏人，凭什么说你做得到？钛铁矿石
早就被物理学界认为不可造出之物。早点结束你这哗众取宠的行为吧。很遗憾的告诉你们，这种技术已经被我们攻破了，并且已经可以随意提取钛铁矿石。It's impossible， 这绝对不可能。钛铁矿石，姨，你看到了吗？我终于成功提取到钛铁矿石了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钛铁矿石，没想到你真的做出来了，爸，您的儿子，我的丈夫，孩子的父亲，他马上就要被写进全球教科书了。这一次，就算裴翔没有氦三引擎核心，单凭这项技术，也足以拿下诺奖。啊，诺奖？不，准确来说，诺奖在裴翔面前已经不算什么。就凭裴翔能够提取到氦三，他就是科学界的神。我们的航天技术竟然领先全人类了！你不是在做梦，这都是真的！多亏了裴翔，裴翔太牛了，干死他们！好嘞！裴翔加油！裴翔加油！大下雄起！裴翔加油！大下雄起！氦三是无色无味的气体，你这块铁矿石分明带有铁锈味，这根本不是钛铁矿石。氦三的确是无色无味的气体，不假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在高温环境下跟铁的反应，在跟氧气中和的情况下，就会带有刺鼻的铁锈味。特普森阁下，您忘了之前我们做过最成功的一次，就是带有铁锈味的。什么？那你这颜色跟质感竟然都是对的，这不会真的是钛铁矿石吧？没想到他竟然真的做到了在室温环境下提取氦三。不可能，大夏绝不可能拥有氦三的提取技术，更何况你只是一个工厂打螺丝的工人，提取氦三根本就是不可能的事情。科普森先生，不管你信或者不信，这都是摆在你面前的事实。我看你们还是别高兴得太早啊！这东西是不是提取氦三合成的铁矿石，现在还不能确定，说不准啊，是你们大夏造假，妄图令你们进化。肯定是假的。大夏怎么可能会有超越我们的技术？大夏竟然敢在未来联合盟大会上造假，这分明就是侮辱我们，侮辱全球科学家的研发成果。如果你们不相信的话，可以尽管拿去检测。如果不是氦三合成的铁矿石，我立刻离开未来联合盟大会。那既然你已经研发出了氦三引擎核心，那我们需要看到证据。如果不能提供装置来证明，那就说现在你说的一切都是在放屁。你刚刚不是说把氦三引擎核心研发出来了？那氦三引擎核心在哪？赶紧拿出来给我们看看啊！引擎核心已经在来的路上，很快就会到。我看是根本就没有吧。一定要赶上。这车怎么又坏了？早让你救你不救，真想把他打倒。既然大夏根本提供不出氦三引擎核心，那我们究竟还在这里等什么？秘书长，赶紧结束会议吧，停止这场没有意义的玩笑。只有特普森先生的诺亚方舟计划是唯一可行的计划。秘书长，请您再给我一些时间，我绝对不是在开玩笑，我保证马上就会让大家见到氦三引擎核心。你拿什么？就凭一块破石头吗？难道钛铁矿石还不能说明问题吗？最难突破的氦三提取技术，我们已经拥有了。研发氦三引擎核心只不过是时间问题。哎，米亚纳米达，张先生，他刚才说已经制造出了氦三引擎核心，可是他现在拿不出氦三引擎核心到我们面前。如果他能拿出来，我们就同意你们大夏的计划，加入这个。可现在的问题是，他根本拿不出氦三引擎核心啊！秘书长先生，请再给我们，给大夏一些时间。秘书长先生，你最好想清楚再说话。bug， 这里是联合盟大会，不是你们过家家的地方。如果再等下去，他还是拿不出氦三引擎核心，那么诺亚方舟计划的技术
将不会再给全球所有人使用。如果我们想要活下去，就要稳稳地站在这个星球上。生存的障碍从来不是弱小，而是人性的傲慢。勇气可以跨越时代，只要我们团结一致，一定可以延续人类文明的火种。你是在给我们洗脑啊？搞传销感？好啊，既然大夏说我们傲慢，那我们就给他们一次机会。不过，要是在1分钟内我们看不到氦3引擎核心，你们大夏就要将全国财富的70%上交给特普森先生作为补偿，并且你们大夏所有参会人员需要当众下跪，向特普森先生道歉。罗老，你大爷的，实在是太欺负人了！1分钟怎么可能送得到现场？他们就是故意的，就这样要侵吞大夏的资产，地球都要毁灭了，他们竟然还想着抢钱？难道他们的脑袋里边就只有钱吗？他们就是怕我们大夏有朝一日崛起，所以才要把我们死死踩在脚下。敢打出这种丧权辱国的条约，真当大夏还是以前的大夏？大不了就跟他们干，让他们见识一番，要了14亿的储备金。你们这是在欺负人吗？1分钟的时间怎么会够？1分钟足够了。好，这是你说的啊。如果你输了，你们要拿70%作为补偿给特普森阁下，还有全国人民跪下来给特普森先生道歉。你们就是在害怕大夏的科技超过你们。我们会害怕大夏超过我们？一个被我们制裁了这么多年的落后国，连光科技都得从我们这里高价买进。你们大夏要是真有能力，又怎么会让我们白赚这么多钱？科技是要靠脑子一步一步发展起来，他们连走都不会还想跑，简直是痴心妄想。谁说我们是在痴心妄想？早在20世纪70年代，我们就独立造出了第一台光刻机。没有条件，我们就自己创造条件；没有技术，我们就独立摸索技术。大夏文明上下5000年的历史，我们曾辉煌，也曾动荡，但从来都是我们自己克服难关，一步一步走到现在的。还自己走出来的啊？高端 EUV 光刻机你们还不是造不出来？别再转移话题了，这1分钟时间马上就过去了，你们的引擎核心呢？你们只剩10秒钟的时间，就要给特普森先生下跪道歉了。我看呀，你们根本就是没有那颗氦3引擎核心，连这块铁矿石也会造假。看来我留在这里果然是得浪费时间。在座的各位国家代表，如果你们想留下来，将会是特普森先生的公敌，并且之后也不会向你们提供为了黄州计划。以后没有的东西就不要拿出来说，要不然只会害了你们自己人。真的一切都来不及了。报告，氦3引擎核心已安全送到。诸位，氦3引擎核心的时代来临了！氦3引擎核心的时代来临了！这个就是氦3引擎核心。这个孩子，你看到了吗？那是爸爸造的引擎核心，是可以拯救全人类的东西。等你长大后，就不用生活在这地下城了，抬头就可以看见蓝天白云了。这可是经过大夏几代人的努力才研发出来的氦3引擎核心。上一世因为海闪爆炸的提前，没能救下所有人。好在这一世，我提前50年
让氦3引擎核心问世，50年的时间足够我重新部署地球流浪计划。这一次，我一定可以用氦3引擎核心拯救全人类。这真的是氦3引擎核心吗？钱老，造出来了！氦3引擎核心造出来了！你说什么？氦3引擎核心的时代来临了！没想到我这块入土的人了，竟然能在有生之年看到氦3引擎的问世啊！我大夏再也不用受制于人了。你为什么要撕毁我的研究文件？知道我为这些数据花费了多少年的时间吗？这是在我们美国的实验室，我有理由怀疑你们是在盗取我们研发氦3引擎核心的核心机密。你们的氦3引擎核心都已经研究失败了，那些数据有什么好偷的？谁知道你们说的是真是假？有本事去你们自己地区的实验室研究去！这骗你们大夏，还想掌握氦3引擎核心的研发技术？我敢打赌，再给你们100年时间，你们大夏也造不出氦3引擎核心！没想到，西方世界几十年没有搞定的难题，被一个年轻人搞定了。我要到现场帮他。钱老，您身体不好，受不起这折腾。不行，我必须要去。我已经没有多少日子了，我一辈子就为了这一件事，我一定要到现场去见证。更何况，要验证氦3引擎核心没那么简单，特普森他们一定会好事的。那孩子需要我的支持。钱老，穿梭车已就绪，我们随时可以出发。好，这竟然真的是氦3引擎核心，他们大夏竟然真的把氦3引擎核心给造出来了。不可能，他们大夏不可能有这么高的科技。再说，我们研发的初代氦3引擎核心，少说也有20层楼这么高，而他这个怎么会这么小呢？这一定是假的，这说不准就是他们从哪辆车上拆下来的发动机，为的就是阻止大会的正常推进。各位，我想请问，你们研发了几代氦3引擎核心啊？米国和我们联合整个西方科学家造出了第一代氦3引擎核心。虽然我们失败了，但我们有前车之鉴，氦3引擎核心的体积不可能这么小。成，那我再请问，第一代计算机，也就是图灵机，当时有多大？第一代计算机占地170，重达3吨，但当时的运算量仅每秒只有5000次，而现在我们手机里最普通的芯片都能达到每秒11万亿次的运算量。科技在进步，时代在发展，难道你们现在还会拿着重达3吨的计算机在这里算数吗？太好了，有了这个氦3引擎核心，我们大夏的计划终于有机会入选了。 Impossible！ 你们的氦3引擎核心一定是假的。对，我们联合了西方整个最顶尖的科学力量，研发出的第一代氦3引擎核心都没有成功，就凭你一个臭拧螺丝的，怎么可能会造出？我绝不会允许这样一个造假的计划被列入投票之列，除非你当场启动验证给我们看。特普森，刚才口声声说，只要我们把氦3引擎核心带到现场，就会同意我们大夏的计划，加入投票行列。现在是要当着全地下城人民的面当面反悔吧？哎，张先生，特普森先生又没跟你们大夏签订什么合约，怎么能说反悔呢？总之，你们大夏必须立即启动氦3引擎核心，否则就是证明你在造假。马上滚出联合盟！氦3引擎核心的研发初衷可是为了推动地球而存在的。你这么小的引擎核心，别说是推动地球了，怕是连个游轮都推不动。众所周知，氦3引擎核心的输出方式
是正向反馈，其能源损失率几乎为零。我现在不仅质疑你这个氦三引擎核心不能正向反馈，还不能成功启动。他肯定不敢启动，就是故意来捣乱的。对，为的就是故意抹黑米国的诺亚方舟计划，好趁机抬高他们大夏人的形象。大夏人全部都是虚伪，这根本就是一场阴谋。这是我们经过几百次实验得到的研究成果。你们刚才所说的一切，它都能实现。那既然你说都能实现，不如将它启动验证一下，看看是不是如你所说的一样。大夏代表，请你们验证氦三引擎核心的可行性，否则你们的地球流浪计划将不会进入投票列，无法全球推广。秘书长，氦三引擎核心所爆发出来的巨大能量，不是你们能够想象的。您确定一定要在会场内验证吗？他不会真以为这玩意儿可以启动吧？年轻人有兴趣心是好事，但你不该当众骗人。大夏有个词叫哗众取宠，正好来形容你现在。你们米国没有资格对大夏指手画脚的来说教。既然你们想让我验证，可以，那也别怪我没有提醒。启动氦三引擎核心的后果可是十分可怕。氦三引擎核心爆发出强大能量的同时，也需要足够的电力来支撑它的运行。一旦将其启动，它所消耗的电力不是各位能想象的。我还以为是什么后果，就你这个还没桌子大的引擎核心，能耗多少电？目前世界上最大的核能引擎核心消耗的电量不过是3000万千瓦。就你说的这点电力，还不够氦三引擎核心启动1秒钟。真不敢相信，大夏人的水平居然这么低下。3000万千瓦的电量足以支撑一座城镇1个月的消耗量，而你居然说连1秒钟都支撑不到。氦三引擎核心必须搭配辅助器件一起来启动，但1年的时间太过紧迫了，我只来得及做出引擎核心的主体，没有辅件就不能精准的掌控它所爆发出来的能量，我也只能大概预估它的消耗。但像你所说的几千万的电力是绝对不够的。那你说，到底需要多少电？最起码要抽干一个国家的电力。可地下城一旦失去电力，氧气储存就会以光速耗尽，在这种无氧状态下，不知道又有多少人会因此丧生。就这么小的一个破烂，需要消耗一个国家的电力？裴强，你们是来诈骗的，拿个假东西来骗我们？就算是核弹爆炸所产生的能量，也不足以达到一个国家的用电用量。裴强，我看你这东西就是个半成品，根本不敢启动。不就是抽干一个国家的电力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最多也就是死几个人。现在我命令你立刻启动氦三引擎核心。既然你们米国觉得没有什么大不了的，没有辅助器件也可以启动引擎核心，那我就用你们米国的1国的电力来启动。什么？既然你觉得就是停电而已，就算死几个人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，那自然就要用你们米国的电力来启动了。一个假的引擎核心，怎么可能让一个国家的电力瘫痪？你有本事启动一个试试！这可是你的好盟友说的，那我就如你们所愿，就用米国的电力来启动。什么？现在只要我按下去，氦三引擎核心就会被启动，到时候米国就会面临着全国停电，甚至会出现人员伤亡。我需要再跟米国代表确认一下。要按就赶紧按，有本事就按啊！我不信这假引擎还真的能启动。我看你就是不敢按，怕真的按下去启动不了，暴露你们大夏造假的事实了。我还想请在场的各位给我做个见证，若是我成功启动了氦三引擎核心，就把地球流浪计划加入投票列。Oh no！ 他怎么演的那么像？那东西不会是真的吧？3、2、1，3、2、1 ，Wait！ 世界末日即将来临，我们已经没有时间再浪费了。我提议，
立刻执行诺亚方舟计划，将大厦带来的加引擎核心销毁。请立即销毁！住手！你们米国一再出尔反尔，现在还要砸掉我们的引擎核心，你真当我们大夏好欺负吗？一个造假的东西有什么资格出现在未来联合盟大会？这里不是你们大夏演戏的地方，给我砸！就想靠近引擎核心一步，都什么时候了啊，还在演？现在承认这个引擎是假的，还可以保住你们大夏最后的尊严？不，就算他们现在当众承认这东西是假的，也必须为今天戏耍全球人类的行为付出代价。我提议，即刻起大夏从拯救地球计划中永远脱离，并且大夏代表团要向全地亚城居民下跪道歉。特普森阁下，您觉得我的提议如何？朴代表，你这提议啊，还是太仁慈了。我提议将大夏永远逐出未来联合盟。不错，我同意。严惩大夏，逐出联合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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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住手！住手！钱老，您怎么来了？叶子，难道过了这么多年，还是这么敌视我大夏，还是这么迫不及待的打压我大夏？难道是怕美国在世界地位不保吗？笑！米国被称为全球霸主，会怕你大夏？你以为你自己真的是物理学泰斗吗？谁不知道当初他在米国研究，也就只有查看公开文件的权限呀。那不用说了，肯定是你盗取了米国氦三引擎核心的研究机密才造出来。你们造的这个垃圾，就是按照米国的图纸做的。泱泱大夏还用不着硬冲来取得科学领先地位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敢？如果你们真的这么厉害，能造出来氦三引擎核心，那么当初你们还要去米国留学深造？千行过，根本就不是什么物理学泰斗，他就是个小偷，是他偷走了本该属于我、属于美国的研究成果。一派胡言！我们大夏的创新成就，一不靠偷，二不靠抢，是14亿大夏人民靠着智慧和汗水奋斗而来的。我们大夏民族经近100年的努力，现如今可以站在联合盟，让西方世界忌惮于我们的科学技术。大夏民族已经彻底站起来了，大夏将立于世界之巅。大夏民族已经彻底站起来了，大夏将立于世界之巅。恐怕你们大夏是没有未来了，竟然将希望寄托在这个智慧造假的罗斯公身上。对，别演了，还是赶紧给全球人民下跪道歉吧。相信裴将，氦三引擎核心一定是真的，马上就可以启动验证。钱老，我们还没有辅助器件，不能贸然启动。不就是辅助器件吗？我有。怎么可能？你们大夏这辈子就只配跪在我们脚下，竟然还敢私自研发氦三引擎核心的辅助器件！我绝不允许你们大夏有超越我们米国的科技！辅助器件最重要的芯片早就被我藏起来了，我们必须把我们的研究成果赶紧送回大夏，绝不能留给他们的。我们就用大夏的剑来验证氦三引擎核心。哎，这可是你说的啊，那赶紧拿出来启动验证啊！辅助器件现在我没有带，我就知道你们会骗人，你们一而再再而三的哄骗我们，欺骗全球人，你们要为此负责。虽然辅助器件我没有带在身上，但是我已经把它造出来了。
我已经把它造出来了。钱老，您真的把辅助器件造出来了？多年以前，我和我搭档一起研究过第一代氦3引擎合金，只不过你这是第5代，与我当年制作的辅件不能完全匹配。钱老，这已经够了，这已经足够解决大多数的问题了。那现在辅助器件在哪？在我当年的实验室里，只不过现在地面环境十分恶劣。我将2件冰柜在实验室里，必须炸开冰层才能启动的。这个简单，我可以派战机把冰层炸开，不就可以直接启动？不行，绝对不能用战机去炸，战机携带的炸药量太猛，一旦引起了冰层塌陷，这样冰层下面所有的东西都会被覆盖掉，就彻底无法启动了。不用战机炸开冰层，那怎么去下面启动啊？既要炸开冰层，又要保证不会塌陷，就必须保证炸药的准确性。看来只能派人去炸，手动启动了。手动启动？现在地球早已成了极寒之地，没有氧气，在零下70度的情况下，最高处的冰层已经有10000米之高。先不说这次行动成功率有多少，就是手动炸开冰山，万一冰层坍塌，这和去送死有什么区别？现在需要20名志愿者组成巨型方阵，同时操作引爆炸弹炸开冰，才能抵达被冰封的实验室。准确的讲，就是去送死。同时操作引爆炸弹炸开冰，才能抵达被冰封的实验室。钱老说的是那片极寒之地吗？那里的冰层少说有数万米高，把整座城市都冰封住了，这怎么能进得去啊？这要是强行进去，绝对是死路一条啊！这么深的冰层，一旦被炸开，冰层绝对会被坍塌，到时候别说人了，一旦操作不当，整个城市就要被冰层砸烂。更何况那里几10年没有人去过了，说不定实验室早就被砸烂了。你们忘了，10多年前也是派了一批人进去，结果20多人没有一个人活着回来，全部被冻成了冰雕。这次不知道又要死多少人呢！什么冰封城市？我看你们对了该造假而编造了谎话，根本就没有什么所谓的辅助器械，还有这氦3引擎更不是真的，说的一切都是假的。So good， 难怪他们从一开始都不肯启动氦3引擎核心，估计什么消耗一个国家的电力，也是他们为了欺骗全世界民众而编造的谎话。他们根本就是不敢当众验证氦3引擎核心的真伪。氦3引擎核心当然是真的，那你为什么还不启动啊？啊！如今辅助器件的下落也有了，你们大夏派几个人去炸开冰层，启动就行啊！你以为冰层是那么容易被炸开的吗？一旦操作不当，就会有人牺牲。而这些人都是活生生的人，都是有父母、有妻子、有血有肉的人，不是你们随意裁剪的工具。虚伪！你们大夏人全部都是没有血性的废物，跟我们武士精神相比，那可差远。虚伪！你们大夏人全部都是没有血性的废物。안녕하세요，地下城的大夏士兵们，你们有人敢去吗？有的话就进来会场啊！看看，你们大夏整天以民族大义自居，说什么国家有难，匹夫有责，怎么现在全都怕死，不敢来啊？啊，没有一个人敢硬打呀！早在几百年前，你们大夏就是我们泡菜国的附属。不管是从前还是现在，你们10几个大夏人也抵挡不住一个泡菜国的战士，因为大夏都是群贪生怕死的废物。大夏人不是因为害怕死，而是怕他们死的不值得。我可以在此发誓，氦3引擎核心一定是可以被启动的。如果没有人愿意去，那我就一个人去。那大夏人在大义面前从来不怕死，而是怕有小人在背后作祟。国难当头，匹夫有责。更何况这是关乎全球所有人的生死。如果非要有一个人去死，那我愿意做这个自我牺牲的人。我这辈子唯一的愿望，就是把氦3引擎核心给造出来，带领人类活下去。现在就差最后一步了，取义成仁，今日是人间变种自由化。相信很快，我们再次抬头就能看到蓝天白云，鲜花挂满枝头。我们的后代就在大陆上
自由的奔跑了。不行，你一个人怎么可能完成任务？你要是出现意外了怎么办？我跟你一起去。すごい，还在演孤胆英雄啊！你们大夏人果然都是演技高超的懦夫。谁说大夏人是懦夫？谁说大夏人是懦夫？我去！还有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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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还有！我们！谁说大夏人都是懦夫？还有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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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有！我们！谢谢各位，大夏不会忘记你们的。大夏地下城的居民们，从现在开始打开除氧气和备用电源。虽然钱老给我送来了辅助器件，但不能完全匹配。氦3引擎核心启动后，会出现大约2分钟的全国停电。立刻启动紧急预案，告诉所有下水员工提前做好停电准备，把除氧器全部打开。收到。先不要急于行动，大夏有你们这些年轻人，何愁不行？大夏的未来有你们就放心了。魏强，其实我还另有方案。魏强，其实你才是大夏的未来，不要动不动就说要去死。钱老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各位，我这辈子活了70多年，唯一的愿望就是想研究出氦3引擎核心。没想到在有生之年，竟然还能看到氦3引擎核心的问世。现在只差一步，我现在需要20名志愿者，与我一同组成破冰志愿队，一同操作引爆炸弹，炸开冰城。炸开冰城之后，有极大的可能会引起塌方，所以我这里只有单程票。钱老，我们愿意跟你一起去。等等，地球是我们的，交给你们这帮兔崽子，我不放心。钱老，你要的人全部带到。大夏50岁以上破冰志愿者，集合！大夏大学铁骑38师王建军到。大夏苍狼特种大队大队长赵光到。大夏蛟龙第27作战旅少尉秦怀玉到。李军到。张龙到。海文到。四海到。李云飞到。报告首长，破冰志愿队总共20人，全部集结完毕。此次行动保证完成任务。请指示。此次行动保证完成任务。请指示。出发！大学铁骑、苍狼特种大队、蛟龙作战旅，这都是最顶尖的3军力量。他们曾经为了大夏，多少次驱赶境外势力，威震四方。没想到他们没有牺牲在战场之上，却为了守护我们，自愿葬身滨海。60多岁呀，这正是快要退休颐养天年的年纪，就是为了救我们这些快入伍的人，他们是为了我们才死去的。爷爷别哭，我会记得是他们救了我们的，他们是我们的英雄。没错，他们都是为了拯救我们才去英勇赴死的英雄。
我们以后永远记住这一刻，永远记住他们。任何时候，大夏人都不会逃离自己的家园，这就是大夏民族5000年的历史与担当。向我们的同胞致敬，向英雄致敬！磨磨唧唧那么久，就挑了几个快死的人出来，一群贱民，死了有什么好可惜的？就是，能不能快一点啊？我们的时间可以开启验证了吧？要是验证成功了，是不是就可以把地球流浪计划加入投票之列 ？Of course, no problem. 但是验证失败了，你们大夏必须把所有财富上交给我，并且都是。此外，你们大夏所有人都不准参与诺亚方舟计划。如果真的只剩死路一条了，那死又有何惧？我们大夏民族传承至今，靠的不是什么诺亚方舟，而是靠的真真正正的人。我的氦3引擎核心一定会启动成功，绝不会把我的民族置于生死存亡之际。事到如今，你就别骗自己了。一个假的引擎核心怎么启动？我劝你还是赶紧放弃，接受现实吧。哎 ，my friend， 让他试试又何妨？等夺走他们大夏所有的财富，这样我们存活的几率不就多了几分吗？黑枪，选择放弃吧，否则待会儿想要反悔可就来不及了。我是绝不会后悔。能不能启动成功，你们马上就能看见。这就是去实验室的最后一条通道了，所有的墙体都被冻裂了，随时会塌方，大家注意安全了。是塌方，快跑，快跑！为什么会有这么多警报？那些心电图显示直线的识别都已经全部牺牲了。哎，是吧？你们大夏人素质也不行。要我说，你们还不如派几个年轻人去。你派这些50多岁的老头干嘛啊？这不等于完全送死吗？一群弱鸡还搞得这么热血沸腾，不知道的以为他们有多厉害。就算是去送死，也得完成任务吧。现在看来，他们连任务都完成不了。不如你们跪下来求求我，兴许我高兴了，我派几个人过去帮帮你们那群蠢货。不用你们假惺惺的在这装同情。如果不是你们逼着我们去验证，我们怎么又会派人去破冰？更不会有牺牲。来了，前面就是实验室的大门，我只能陪你。进去！你放心，哪怕只有一个人，我也会完成任务，绝不会让你们白白牺牲的。现在就剩下一个死老头了，你们大夏人真是愚蠢！明知道引擎核心是假的情况下，还派去人送死，看来你们大夏真是人多不怕死啊！你们放弃吧，那个老头子根本没能力完成任务，你们大夏再也没有机会了。秘书长，快将大夏移出联合盟吧，他们大夏已经没有能力完成任务了。按照约定，大夏代表必须当众给特普森以及米国道歉，并且将大夏所有财富全部移交给米国，从此大夏就将成为米国的附属国。一定会完成任务的。我须是不计存亡。就凭这个死老头子啊！我劝你还是放弃希望，他活着跟死啊！赶紧跪下，向特普森阁下道歉！你们全部都跪下！秘书长，
现有的一切已经说明，大侠今天所做的一切都是一场骗局。我请求未来联合联盟立即严惩大侠。大侠代表，信号全都中断了，你们的人已经全部牺牲，接受这个失败的结果吧。不，秘书长先生，我们还有最后的机会，请给大侠一点时间吧。大侠除了一次又一次戏上全下城军连，还会做啊！别废话了，赶紧跪下，向特布斯阁下道歉。下跪道歉，下跪道歉，下跪道歉，道歉！和平志愿队呼叫总指挥台，呼叫总指挥台。钱老，是我钱老，我是裴强。现在现场什么情况？我这里画面已经中断了。报告总指挥台，我已经到达地面实验室，作弊实验者应到21人，迟到1人。指挥台，发布下一步指令。好，大夏总指挥台命令你开启氦3引擎核心不动机键。开信国，领命。我姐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没想到我这把老骨头还能有用武之地，这个有发动机了呀！在场的各位，地下城的居民们，今天我们将见证历史性的一幕。那些为之付出甚至牺牲的人们，将永远被这篇历史所铭记。在今天这一刻，我们全人类将进入全新的第7次工业革命。从今天这一刻开始，全人类将进入全新的第7次工业革命。没想到我也能亲眼见证历史的这一天了。话说，第7次工业革命是什么意思？这个你都不知道？第7次工业革命将代表了人类将有能力驾驶飞船探索宇宙深处，表明了人类将彻底打开宇宙文明，进入星际旅行时代。只要启动成功，我们就不用死了。地球就是一个巨大的诺亚方舟。终于不用死了！我死了！说这么多没用的废话干什么？赶紧按下按钮启动啊！那就让我们一起来见证第7次工业革命吧。5、4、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是真的。这肯定是他们造的假引擎核心，这肯定是他们从哪儿搬来的蓝色灯柱。对，一定是灯柱。操他妈的！音响呢？刚才的动静肯定是他们提前录制好的音响，现场肯定有他们提前藏好的音响。这绝对不可能！佩强，这些蓝色粒子是什么？那是切伦科夫效应。
切伦科夫现象是一种物理现象，在反应堆启动的时候，会有一种高能的辐射，它以每秒钟1万万亿次以上的速度进行辐射，它可以轻易地击穿空气中的电子。这种电子在跃升的过程当中，它的能量以光子的形式散发了出来。与红移现象相反的是，这种电子它的频谱处于蓝色光区，所以你们看到的是蓝色的光子。如果这些反应是真的，难道氦三引擎核心也是真的？秘书长，你被唐人骗了，这些都是假的。No， 这根本就不是反应堆发出的射线，这是假的，这一定是魔术表演。没启动氦三引擎核心之前，你说我们是假的，现在启动了，你还说我们是假的。米国代表，我请你慎重发言。你们已经输了。哼，笑话！特普森先生怎么可能会输啊？你不如先问问他，为什么启动之后没有产生能量波动？要知道，就算是最普通的核能引擎核心，启动的时候都会产生剧烈的能量波动，而你们的为什么没有啊？哼，刚才闹了半天说要停电，可现在停电了吗？啊？口口声声说为了全地下城居民的安全，还说什么辅助器件不匹配，要停电2分钟。我看你们就是为了故意拖延时间找的借口。别着急啊，还有不到1分钟就会停电，请大厦所有的居民们立刻打开除氧器，做好断电准备。预计将在50秒后将会发生大范围性的停电。就算是最普通的核能，我就知道它不是这块料。人家米国那么多的高精尖科学家研究了几10年都没搞出来的东西，他凭什么搞得出来？爸，你要相信裴强，他一定可以做到的。刚才秘书长问的蓝色颗粒就是成功的最好证据。只有在反应成功启动的时候，才会出现气体核辐效应。我不懂什么切什么核辐效应，我就知道他造那东西啊，别人不认可。再说了，要是真的，到现在怎么还不停电？氦三引擎核心需要调动大量电力才能正常启动，用这个验电器就能看到电力变化。一旦电压发生变化，那就表示着有停电的可能。这验电器上不还是标准的220伏电压吗？这也没什么变化呀。预计将在50秒后将会发生大范围性的停电。223、267，电压达到280伏了。电压怎么会变这么高？现在电压高于220伏了，这就说明着整个大厦的电力系统正在超负荷运作。35秒、34秒、30……爸，赶紧把除氧器打开，马上就要停电了。好。预计将在50秒后发生大范围性停电。哎呀，他还真演上了，他不会真的以为有奇迹会眷顾他吧？要不是世界末日了，我还真想把下一届骑士影帝颁了。你放弃挣扎吧，就算你现在承认你们造假的事实，你们也必须付出代价。15秒，14秒。还在演？你们大厦必须为今天这场闹剧做出赔偿。我要你们西南板块的陆地。哎，那你们大厦的东北地区就赔偿给我们吧。你们大厦不仅要做出赔偿，还要在全球媒体面前下跪道歉，承认你们造假的事实，永远退出未来联合盟，并且合法身份也终身不会被再承认。大厦一旦退出未来联合盟，我们就会变成任人宰割的鱼肉。裴强，你确定有把握吗？还剩10秒钟，请没有做好准备的大厦居民立刻打开除氧器，还剩7秒钟就要停电了。大厦，放弃吧。如果你们大厦愿意成为米国的附属国，我可以向特普森先生求情，保全你们大厦，否则你们大厦会被踢出未来联合国。大厦是什么后果，你们自己最清楚。裴强，你确定这个东西真能启动吗？我不能拿全大厦的人民开玩笑。3、2、1。
3、2、1。停电了！停电了！我们大夏研发的氦3引擎核心终于成功了！注意！注意！大夏引擎全面停电！注意！注意！大夏引擎全面停电！终于可以狠狠打脸那些故意抹黑我们的西方世界了！氦3核心启动的成功，是不是意味着真的可以进入第7次工业革命？可以实现宇宙遨游了吗？探索宇宙是大夏几千年来一直存在的梦想。飞天嫦娥奔月是我们大夏民族对宇宙的浪漫幻想，没想到今天竟然真的实现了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，终于实现了！这不可能，这怎么会成功？这一定是他们联合起来捣的鬼！就算你不肯相信也没有办法，停电的事实已经摆在眼前了。我们大夏真的就造出了你们造不出的氦3引擎核心。就算停电是真的又如何？那也不能证明你们的氦3核心引擎是真的。对，氦3引擎核心的启动一定会产生强烈的冲击波，而刚刚一点反应都没有。没错，而且氦3引擎产生的推力会将地球公转偏离轨道。刚才感受到了吗？这个引擎核心肯定是假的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偏移了，真的偏移了！这一定是氦3引擎核心启动的原因。如此一来，地球流浪计划的可实施性就得到了验证，人们就不用抛弃地球，去宇宙逃亡了。这么小的震动，你们也敢说让地球偏移轨道？一定是你们联合起来造起来。我只相信宇宙检测中心的消息，在没有收到消息之前，你们说什么我都不信。让地球偏移轨道哪有这么简单？你知道需要多大的推动力才能让地球偏移轨道吗？就算是全球的所有动力装置加在一起，都不敢说能让地球偏移轨道。而你们居然敢公然造假！有什么证据证明我们造假？如果你不相信，你自己去检测中心查一查。太空检测中心传来消息，地球在刚才发生了3毫米的轨道偏移。重复，地球在刚才发生了3毫米的轨道偏移。这绝对不可能！刚刚就是这台小小的引擎核心，让地球偏离了它自己的公转轨道3毫米。可惜只有一台引擎核心，不然产生的推力肯定不止3毫米。但这已经足够证明地球流浪计划的可实施性。秘书长，这下我们可以纳入投票之列了。地球流，我不同意，我不同意。你刚明明答应过的，只要我们能够验证氦3引擎核心的启动，就会让地球流浪计划加入投票之列。这是想当着全球人民的面反悔是吗 ？Yes， 偏离轨道的数据是真的，氦3引擎核心也是真的，但是你们建造氦3引擎核心的所有数据全都是盗取我们密地区的，所以这个氦3引擎核心应该属于密地区的。对，早在几十年前，我们就联合米国开始着手研发氦3引擎核心了。你们的建造数据都是盗取我们的，血口喷人！你有什么证据说我们的数据是盗取的？氦3引擎核心明明是在裴强主导的研发下，从无到有，从零到一研发出来的。证据？米国说的话就是真理，哪里需要什么证据？一群强盗！你们想当着全地下城人民的面强抢我们大夏的东西吗？什么全地区直播，不都是假的吗？直播怎么突然画面怎么没了？这是想断开直播，公然抢占我们的氦3引擎核心。我警告你们，这里的事谁都不准泄露出去。你们有什么资格和权利再这样做？秘书长还在这儿呢。秘书长，你看他敢说一句话吗？无耻！你们米国一直是这么无耻，为了自己的利益而不顾他国的安危。你们发的战争财还少吗？现在地球都要毁灭了，你们还为了自己的利益而不顾他人的安危吗？让他给我闭嘴！
裴强，中国有句古话叫做“识时务者为俊杰死”。特普森先生敬重你是个人才，竟然靠着自己研发出了氦3引擎核心。我可以给你最后一次选择的机会。放心，现在全球直播都已经关闭，没有人会知道你做出的决定。这个混蛋！我要把你们本身面孔公之于众。裴强，你只要交出氦3引擎核心和所有研发资料，我可以求特普森先生给你一张米国绿卡。以后啊，你就是米国精英人士啊！而且，特普森先生可以按照你的想法继续推行地球流浪计划，这样还可以拯救全人类呀！这个机会非常难得，我劝你啊，慎重考虑。不用考虑了，你们这些垃圾要是守信，就不会害大家被氦闪爆炸而灭亡，更不会造飞船先自己逃跑。就是一群自私自利的骗子，骗了全部居民那么久，我是永远不会相信你们的。就会为了自己的利益而不顾别人的死活。我就算是死，也不会把氦3的资料交给你。你最好看完这个再回答我。哇，你们把他们怎么样了？你最好看完这个再回答我。哇，你把他们怎么样了？到底是什么人？竟然敢在这里绑架我们？你们就我没发现吗？裴强，我劝你好好考虑清楚，你这孩子刚刚出生，想必你也不想让你的孩子一出生就没有见到父亲，直接嘎了吧。裴强，绝对不要想那么妥协，不要顾我和孩子的死活，只要能保全人类，保全大家，我和孩子死也可以瞑目。小子，别以为我不敢杀他，只要我动一动手指，你就永远再也见不到你家人。儿子，面对正确的事情，我就是死也支持你。咦，有什么事情冲我来，你放了他们。哎，想救你的家人啊，只有一个办法，把氦3引擎核心和所有研发资料都上到你这个人的身上。裴强，你没必要为了这些外人放弃自己的家人啊！毕竟那些人的死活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想想你刚出生的孩子呀！你放心，你在这里的所有决定，没有人会知道的，你只需要我就可以了。看来你还是不了解我的大夏。如果我今天苟活下来，我将来该怎么面对我的家人？连他们欣然赴死，那我又有何惧？就算你不怕死，难道你不想见见你刚出生的孩子？难道你想让他刚出生就累？作为父亲，我对不起他。为了大夏，为了全人类，我必须这么做。不是所有人都像你们爱国人一样贪生怕死。按你们大夏的古语来说，你就是经久不屈，屈发久。既然你不怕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只要你死了，所有的东西都是我们米里去的。裴强，你赶紧跑！只要有你在，大夏就有希望。都给我住手！早在我将隐形核心运来之前，就在隐形核心里面装好了炸弹。只要我按下去，今天在场的所有人都会死。就算把氦3引擎核心毁掉，我会把它交到你们手里。哼，你还敢威胁我们？老大，你要是把这里都炸了，我们大夏的地球流浪计划将永远无法实行。就算我不能带着大夏走向更美好的未来，就算我不能为大夏做出贡献，也不会做大夏的对手。正好还能带着你们这些毒瘤一起去死。赶紧抓住他，把遥控器给我抢过来！特普森，你居然在联合盟大会上公然大打出手，你们还有没有廉耻和道义可言？特普森先生，谁敢反抗？大国风范，胜于实力，道义要是通过拳头打出来，
要不然想让我们像一个大夏一样整天满嘴道理，对吧？你们敢跟人家女主不同意了？谁说我不敢？让他们都下去！我现在就炸弹！咱们今天谁都别想活着离开！有什么事都可以商量，刚刚就是小小的开个玩笑，我们就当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什么样。好，既然可以商量，那就把全区的直播全都打开，还有，再把你派去绑架我家人的人，全部都撤走。没问题，我现在就让他们撤走。打开全球直播，把地球流浪计划列入投票之列，重新开始投票。不就是想全球直播投票吗？小问题。秘书长，回到你的位置，主持投票会议。哼，就算主持投票会议又能怎么样？只要我们不同意，你们地球流浪计划照样不会落选。全地下城直播已经连接成功，下面开始全地下城直播投票。他们还真以为再给他们一次机会，他们的计划就能入选呀？也不看看现在的未来联合盟是谁在把控，就算给他们100次机会，他们的计划也不可能入选。就算他们大夏把氦3引擎核心造出来了又怎样？米国才是大哥，他们大夏的氦3引擎核心迟早也是米国。肃静！鉴于大夏代表带来的氦3引擎核心已经验证了地球流浪计划的可行性，现在对地球流浪计划能否加入投票之列开始投票。大夏代表不能给自己投票，现在请其余4位地区代表投票。这不公平！既然这是拯救全球的计划，那全球人民都应该享有决策权。生活在这个地球上的人民都不应该被抛弃。为了保证他们不再受到你们的施压，秘书长先生，我建议实行匿名投票。有人觉得应该按照他的建议再来一次吗？我劝你们还是放弃挣扎吧，再来多少次都是一样的。你们是斗不过我。没错，只要我们不同意，我看谁敢同意他们的建议。我觉得夏国代表说的有道理，我们所有人都必须有投票的权利。你觉得管什么用？就凭你们那鸟不拉屎的破点，要不是特普森阁下大发善心帮你们实行诺亚方舟计划，你们国家的所有人就是死路一条。你们这些垃圾国家，哪有你们说话的份儿？你们不过是生活在贫瘠土地上的一些垃圾。几百年前，这些人都是奴隶，根本没有资格在这里说话。给我滚下去！这个星球不只是你们想花的地方，也是我们舅舅和想花的地方。我们理应享有跟你们一样的权益。都给我闭嘴！让你们想造反不成？我们都赞成按照大夏代表说的，进行全体匿名投票。好的很。既然你们这么想匿名投票，那就投。不过我可要事先说好，如果这一次大夏的计划再不被入选，那么大夏就必须成为我矮国的附属省份。从此大夏这个国家名字就得从地球上抹除，以后也不会再有人说汉语，所有的大夏人都必须说我矮国语。特森，你欺人太甚！我们大夏怎么可能会做矮国的附属国？这样丧权辱国的做法，我们绝不答应。更何况，你们还想消灭我们的语言，这是想把大夏民族从地球上抹去吗？被你猜对了，我们就是想让你们大夏民族从地球上彻底消失。而且我要更正一点，你们不是附属，而是附属省。多谢特普森先生送给我们的1000万平方公里的土地，这样我们国家的居民就有更大的房子住了。你们还没有资格划分大夏的土地，大夏的土地那是属于大夏的每一个人民的。什么？你们还想像上次一样被我们打跑啊？别开玩笑，20世纪我们的失败跟你们又有什么关系？要不是米国出手，你们现在就是我们养在家里的奴隶。我看你们也别折腾，反正你们注定会失败，不如现在归顺我们，做我们的附属省。怎么，
不好意思归顺我们吗？反正以后你们也不用说大夏语，我教你用矮国语怎么说投降。来跟我说。哇哩哇哩哇，伊斯科罗投降战士。哇哩哇哩哇，伊斯科罗投降战士。你们这么嚣张啊！现在全球人民都通过直播看到了你们丑陋的嘴脸，你们就不怕遭到全地下城人民的唾弃？曾经我们大夏也面临过巨大困境，甚至一度被认为是亡国之战。但即便是亡国，我们也要反抗，必须要让他们知道疼，否则他们会一直踩在我们头上。相信你们也不愿意一辈子当下的，更不愿意一辈子让自己的孩子生活在巨大的阴影里，所以你们必须得站起来，就像我们大夏一样，曾经被欺负，但是我们坚持住了。如今的大夏才可以站在世界的舞台上跟你们说，我们也可以站起来反抗。你把这儿当人选？你看台下那些废物，有人理你吗？不到这个时候就别想着装逼了，不然我保证你们的下场会比他们更惨。别废话了，赶紧开始投票。等结果出来，你们大家就会知道自己是多么的不自量力了。别废话了，赶紧开始投票吧。裴强，如果这次我们真的失败了，我们可就是大夏民族的罪人了。现在我们该做的都做了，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等，一定会有人和我们站在一起的。地下城所有匿名投票已经结束，现在开始核实大夏提出的地球流浪计划的票数。现在已经有10几个反对票了，赞成票数还是0，我看根本就不会有人给你们投赞成票。没错，我劝你们呀，还是放弃吧，你们肯定是输。我劝你们赶紧和矮国签署合约，成为他们的附属省份吧。到现在为止，全部都是对的，你们大夏已经没有机会，绝对不会出现1张赞成票的。放弃吧，大夏。还没有结束，一定还会有机会的。你还是别做梦了，就算是匿名投票，也没人敢。要我说，识趣的话，赶紧滚，省得这里丢脸。一定还会有转机的。世界上还有无数弱小的代表，他们一定会和我们站在一起。有赞成票了，有赞成票了。是谁敢给大夏投赞成票？是想被我们灭国单凭领土了吗？肯定是司国佬给他们投的赞成票。他们大夏之前跟司国的关系就不错，司国也一直站在大夏那里，这一票肯定是司国投的。不过是临死前的最后挣扎罢了。这可是匿名投票，说不定是西方某一个早就看不过你们的国家投的赞成票呢。他们敢？别高兴的太早，这不过才1票。我敢打赌，这一票将是我唯一的赞成票。10票，有10票赞成票了。怎么还会有人给大夏投票？汤姆森，我们大夏有一句古话，叫多行不义必自毙。大夏如此，大势所趋。真当几张票可就能让你们挑战了是？就算我再送你们几10张赞成票，你们也赢不了。哎，涨了，反对票涨了，又涨回来了。哼，还什么大势所趋？你们有这个资格吗？不如你们现在跪地上认特普森叫爷爷，这样的话，我们还能让你们输的不那么烂。整个西方世界都在我们手里，你们拿什么都下辈子赢不了。裴强，你快看，超了，我们超了。匿名投票结束了，根据最后的结果显示，大夏以231票赞成票获胜，大夏所提出的地球流浪计划成功入选。赢了，我们赢了！怎么可能会这样？
所有票数都掌握在我们手里，根本不可能入选。这里面一定有人在搞鬼。我要求公开投赞票的国家，我倒是要看看究竟是哪些国家大夏赞助票。特普森、乔金秀，这可是匿名投票，你们有什么资格要求公开投票国家？我们之所以建议匿名投票，就是为了防止其他国家受到压迫，因为这是在侵害其他国家的合法权益。合法？我看这是你们大夏国在搞鬼，一心拦着我回验票，这恰恰说明你心里不苦，你们肯定是作弊，什么狗屁匿名投票，都是你们大夏的阴谋诡计。你们肯定是作弊，什么狗屁匿名投票，都是你们大夏的阴谋诡计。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我们大夏作弊？大夏作为礼仪之邦，就是输也要输得坦坦荡荡，从不会像你们米国一样在背后搞鬼把戏。大夏赢了就是最大的证据。如果不是你们作弊，你们根本不可能会赢。要不然你怎么会拒绝公开投票国？全球谁不知道你们大夏是最恶心的种族？他们经常偷我们泡菜国的文化，如今又公然在联合盟上作弊，所以我要求立刻公开投票国。这不公平！你们联合起来掌控投票，这么恶心的事情都做得出来。如今我们大夏赢的是光明正大，你们有什么资格质疑？既然你说光明正大，那就再光明正大的来一次公开投票。现在我倒要看看谁还敢给你们大夏投票。认为大夏地球流浪计划应该入选的举手。哼，我就知道他们大夏肯定是作弊了。你看，现在没有一个人给他们投票，他们怎么可能会？你们肯定是作弊了。你竟然还敢给大夏投票？难道你们又想成为我们米地区的附属吗？我赞成大夏的计划。我也赞成大夏的优良地区计划。我也赞成。疯了！看你们是不想活了！相信你我，把你们当平！我再干是吧？你们都给我把手放下！竟然敢公然带头反抗米国，反抗我们！你们是想被灭族吗？如果我们怕，就不会站出来。几十年前，我们黑州就是一片没人顾及的垃圾场，只有大夏向我们伸出援助之手，是他们在我们的国家建造铁路，为我们拉动经济。在这种紧要关头，我们怎么自顾大夏也不顾？就算你们米国是世界第一强国又如何？我曾在大夏学到一句古话，叫做“人心齐才相宜”。你们米国就是那座大山，只要我们团结起来，就没有我们做不到的事。秘书长先生，现在可以认定刚才匿名的投票真是胜了吧？请你再次公布结果。恭喜大夏地球流浪计划正式入选！恭喜大夏地球流浪计划正式入选！恭喜大家！多谢大家，多亏了你们。你们放心，只要有我们大夏在，我就不敢动你们一手指头。别高兴太早，你们只是计划入选而已，能不能实现还不一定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让你亲眼看着地球流浪计划的实现。17年时间，我们完成了3000座引擎核心的建设。今天是所有氦3引擎核心建设完成的日子。从今天起，我们将正式开始引力弹弓加速第一加速期。2134年，
地球绕太阳加速10年，第2加速期2144年，地球途经并环绕木星，完成最后的加速。在这有着重要意义的时间节点，请允许我郑重地向全世界的每一个人宣布，地球流浪计划的正式启动。这意味着全人类将开始漫长的宇宙流浪计划。